聪慧之人仅需五秒就能取出这个马蹄环，而脑筋不开窍的人，即便给他玩个三年五载的，也未必能够解开。传闻这是孔明对身边小书童出过的一道经典的智商测试题，然而在大部分人头一回接触时，往往会得心应手的把马蹄环往下拉扯取出，走到头就被木棒挡住，绳子比较短，是取不下来的。聪明一点的孩子会想到马蹄环可以从下面绕过来，此时马蹄环又回到了初始点位置，这样也是行不通的。如果向上拉动马蹄环呢，绳子就会形成一个结，绳子会将马蹄环牢牢套住。仔细观察马蹄环的整体结构，若想要真的取下这个马蹄环，似乎只有把绳子剪断了才能取出来。如果真的把绳子剪断了，那这个谜题也就失去了它的意义了。生活中，我们往往在遇到难题时，视线和思考都被局限在眼前的情况下，要想取得突破，就必须打破常规的思维模式。仔细看，逆向思维，左手先拿住木棒不动，右手拿住马蹄环往后翻转过来，尤为重要的一步，从绳子的中心抓住马蹄环往前慢慢抽拉，这样就成功取出来了。如今的许多孩子放学回家就抱着手机不撒手，导致学习成绩一落千丈。一对智慧父母给家里孩子玩了两个月的解锁解扣玩具，孩子思维能力与专注力都有了很大的提升。这款智力解扣24件套不但能够让他们放下手机，还能够让他们在玩的过程中获得满满的成就感，从而激发他们探索思考的兴趣和好奇心，让他们的脑筋越玩越灵活，越玩越聪明。快给家里的孩子安排一套吧。